大家好，今天是8月18号，伦敦金4400美元。今天的这期视频，按照平台要求，是每个月必须发布一次的会员专属视频，可能有部分粉丝只能看到一半，我们尽量将主要内容在前半段内容说清楚，请非会员的朋友们多多理解。在这里，感谢大家对我们的信任和支持。从3月份的由高一路走来，熬过了4月份反反复复的美伊和谈，经历了5月初的日元干预，等来了6月份金价暴跌的回调，见证了7月份美联储窝时的鹰派面具，也在7月底第一时间从短空切换到短多，抓住了8月份开始的这一波金价上涨。关关难过关关过，步步难行步步行，总算没有浪费那些在黑暗中守望曙光的等待。最让我们高兴的是，不管是看多还是看空，这半年来我们的中长线思路基本正确，多空节奏把握及时，没有辜负大家的陪伴，尽最大努力规避了大多数的风险，让大家每个月多少都能咬到几口肉，过上几天高兴的日子。因为我们黄金情报局的账号大多数时间是个人撰稿和运营，又需要保证日更，精力有限，如果有不到位的地方，也请大家多多包容。出乎我们意料的是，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仍然受到了众多会员的支持，令人感动惭愧之余，又在平庸的日常里洗去几分枯燥乏味，鼓起了继续前行的勇气。当彼此携手走过黑暗的甬道，在阳光灿烂的日子里，我们想为你做到更多。在接下来的行情中，我们将通过更丰富的活动、更聚会的福利，给大家带来更好的服务体验。当然，我们也深知，精准的判断、及时的提醒，才是大家对我们最核心的期待。在8月狂欢的海报中，我们也做了部分的活动预告，希望能给短线的朋友们超出想象的惊喜。山高路远，不说再见。每一次的回望都是为了下一次的重新开始。接下来的内容，我们站在8月下旬的震荡节点，提前对9月份的黄金走势做个展望。趋势所向，纵然有细节上的缺漏，也能通过这样的中线预判来帮助大家为下个阶段提前做好准备。首先，我们可以看到9月份的全球宏观交易主线将毫无争议地围绕美联储降息这一绝对核心话题展开。这种从货币政策独立向财政主导的被迫让步，标志着美元信用体系正在经历不可逆的系统性稀释，也是下一波黄金主升浪的底层逻辑。从历史数据来看，在过去的30年中，当美联储开启或处于明确降息周期时，9月份黄金走势的表现将呈现出一种极度非对称的看涨偏度。2007年9月涨幅 9.4%， 2019年单月涨幅 3.2%。2024年单月涨幅 5.1%， 黄金无一例外地录得了极其显著的正收益。更为核心的发现是，9月的降息从来不是一波行情的终点，而是确立整个第4季度乃至次年第1季度主升浪的确切起点。在这种投降式降息的信号下，黄金的宏观定价模型将在数学逻辑上高度依赖于实际利率的走向。当名义利率因为美联储降息而大幅下降，而通胀因供给侧刚性与地缘溢价而居高不下时，实际利率将出现断崖式的暴跌，并不可逆转的长期锚定在负值区间。这种严苛的金融压抑环境是高负债主权政府隐性消灭巨额债务的唯一历史途径。对于黄金而言，这意味着持有无息资产的机会成本不仅被彻底抹平，甚至在购买力维度上转为正收益。历史数据表明，每一次实际利率的深度转负且伴随通胀粘性时，都是黄金价格开启超级主升浪的宏观温床。当前，全球货币体系正在加速向布雷顿森林体系 3.0 演进。以金砖国家与全球南方国家为代表的新兴力量，正在通过绕开美元结算体系进行结构性转变。石油结算货币的多极化导致海量的石油美元正在加速转化为石油黄金。在这一宏观分水岭下，黄金已不再仅仅是避险资产，而是正在重塑全球贸易清算底层逻辑的地缘政治货币。更为核心的边际变化来自于全球黄金 ETF 资金流向的根本性逆转。数据显示，北美与欧洲的黄金 ETF 在经历了数月的横盘缩量震荡后，近期的资金流入量开始呈现出近乎指数级的爆发增长，这将为主升浪阶段可能爆发的逼空行情埋下最危险的伏笔。金9银10，降息周期。当降息的金融属性负责向上突破进攻，消费的实物需求负责向下夯实防守。这种完美的戴维斯双击效应是9月主升浪能够持续发力而不致夭折的最强保障。许多受困于传统经验主义的分析师担忧，9月份降息一旦落地，会触发大量获利盘涌出，兑现买预期、卖事实的利空剧本。但我们坚决且毫不留情地驳斥这一庸俗观点。在财政赤字货币化与债务主导的超级宏观周期下，9月份的首次降息绝对不是什么利好兑现的终点，而是美元体系长期溃败的开端。当然，尽管我们对9月份开启主升浪的大趋势给予了极高确定性的研判，但金融市场的演进路径绝非一条笔直的高速公路。华尔街的存量博弈充斥着欺诈、诱导与残酷的猎杀。在9月份的宏观推演中，能够暂时逆转或强行打断黄金主升浪逻辑的最大风险是10年期及更长期限美债收益率在降息背景下出现违背常理的急剧失控上行。
其次，全球流动性瞬间枯竭导致的无差别抛售，往往也会触发黄金报复性的 V 型反转。算法的真空式猎杀、白银市场的流动性拖累，都将成为我们在下个阶段关注的重点。朋友们，2026年9月注定将以极其浓墨重彩，甚至是颠覆性的一笔载入全球金融与货币体系的历史画卷。请不要在主升浪真正爆发的前夜被市场的波动无情抛下。当历史的车轮轰鸣着碾过，只有那些能够看透宏观迷雾、坚守长期逻辑、具备钢铁般纪律的智者，才能在这场时代的财富盛宴中加冕为王。我们是黄金情报局，我们只讲真相。山高路远，不说再见，下期视频不见不散。